大豆油等等，大概是在241度左右。你一旦超过了这个温度，或者即便在比这个温度再低一点的话，这个油开始分解了，最先出来的有一个比较不好的味道，我们叫丙烯醛。嗯哼，好，丙烯醛就是油在炸的时候呢，可是你会闻到不好的味道。但是通常来讲，大家会在抽油烟机之下去炸这些东西，所以你不会闻到这个东西了哈。嗯哼，那丙烯醛慢慢的呢，也会在油里面产生我们所谓的这个丙烯酰胺。是，丙烯酰胺在动物实验呢证明它是会致癌的。嗯，同样呢也会产生很多所谓的有机胺。嗯，好，有机胺啊，这些也都是会有致癌的这个风险的哈。所以我们是认为说你在炸的时候，除了要注意它的这个温度之外，嗯，哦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，你不要想要一锅油要炸很多东西哈，就电油里面坑足这哈。原则上来讲，最好的这方法就是说，大概1:6。你假如说要炸1公斤的东西哈，在那一个时段，你起码要有6公斤的油在里面，哦，比那比要1:6以上。不是砍过的啊，不是砍过的哈，你还要有足够的这个油。最担心的就是说呢，他用一点点油，然后要放很多食物啊，那这食物的种类又杂七杂八，油本身会变，食物本身的这个成分跟你的油作用它也会变。哦，那一旦分解了之后，这个油就会产生氧化的这现象，所以在你油里面就会产生所谓的过氧化物。那这個过氧化物也就是让我们的油会变成所谓高分子化，哦，好像那格格惹惹啊，快得一种情况，也就是因为这样。那这个东西如果再吃到身体里面，食物里面的不好的东西的变质的东西，以及油里面不好的这个变质的东西，到我们身体里面，自然就会有健康上的影响，甚至像刚刚主持人所讲，你可能就产生 cancer 的这个一个原因了。哎呀，我实在讲，真的是处处皆学问。我真个唔知道，啊，你若油放较少，就叫做真的呀，对不？那较有要紧啊。结果袂使讲，一定要1:6，你炸1公斤的东西，要有6公斤的油来去炸了哈。这个到底是为什么？等一下我们来谈一下。还有讲到说，欸，不能通通放到一起炸，这我也搞不懂。啊，你要较紧的嘛，就鱼啊、肉啊，做几个弄个蛋蛋。可是每一种两米多厚啊，每一种炸好的那个时间不一样。你蔬菜啦、菇类啦，还有肉类都不。阿爸，你如果煎较久的啊，啊青菜你如果煎较紧较好。啊，因为因需要的那个温度嘛，无赶快呐。煎俩青菜差不多150度。不过这个菇类160度。这个我们这样讲，一定很多观众朋友可能听不太懂。嗯，等一下休息一下，我们来示范一下。到底如何才能够正确的来去炸东西，如何才能够正确的辨识这个食物到底可不可以食用，休息一下继续来讨论。都是有利可图的呢，抢都不抢，去抢的。有一个地方机关说，他也是说我宁愿撑死，我不要饿死。为什么不放到大安公园？你不一样。6月24号周三晚上10点，公视13频道独立特派员，天上掉下来的礼物。十点全进入黄石公园，一生不能不看一次的壮丽美景，令人赞叹的世界第一国家公园。季节呈现不同面貌的惊奇景观。6月18起，周四周五晚间10点，黄石公园就在公视13频道。好，感谢你又回来，咱这个有话好说哈。咱即马现场看起来阁无啥同款啦吼，现场足侪食物，还阁两鼎油，啊，拜托咱摄影师先来介绍。我正面吼，这鼎吼是拄拄下，他拄下在卖吼。上新的这点油了哈，刚放下去都还没有炸过任何的东西。然后看到我左边这一锅粘稠，然后已经很像是浓茶汁，这个颜色呢，这个是回锅油，这个已经炸过几次，而且放了1-2天的回锅油了哈。当然我们可以很清楚的从颜色看得出来，这点是回锅油，这点是新油了哈。可是我想请教说，哎，谢老板，这点敢袂使阁用诶？这点要它的发烟点会比较久一点。下面，它在发热点，那发烟点就是发炎嘛？不是，那个温度要高，那个管度温度，它速度会比较慢。哎，加热够快了哈，加热够快。谢老板，你站较入来吼，然后咱镜头你再引导，好咱看者。哎，好，所以这点安尼算，因为它都有预热啊了吼。啊，即马要钱要安那钱，较健康恁符合你们美食的这个健康标准。这个，哎，看起来是还好了，但是。这个炸起来应该那个会比较漂亮。哦，真个，无咱很丢人。啊，咱煎迄落煎迄落较好煎，好不好？吼，啥物物件较好煎？
这个应该半成品，半成品那个比较好炸。鸡块。哎，哦，来来来，肉肉。来，等一下，这烟那个温度还不够。温度还不够。那边那块温度够不够？一般我们是以油炸机那个模式，它有控温的。是。啊，这个是要靠经验。这个我们家庭主妇哈，但是隔天有面团。没啊，就多了高一。我自己有一个经验是用面团，就是我们那个太白粉。淑芬姐，你不是讲你有要安那教阮安那用迄胖还是上面面团来测温度？有。嘿，阿边安那用？等一下。哦，你有炸鸡丝来？哦，真厉害。有一颗蛋。蛋。有一颗蛋。哦，蛋啊，是蛋可以用。哦，我有带太白粉。就是在哪？那基本上面粉冲后落去哈，你若是炸蔬菜，大概是150度、160度。是。啊，你面团放下去的话，它如果直接沉到锅底。就差不多150度、160。哦，面团放下去，对，然后沉到锅底就大概160。如果是半漂浮的话，大概170。哦，来，让你捏来啊。好，啊，来，够碱太白粉。蛋来了，哦，啊，蛋刷的来边啦，蛋块太白粉。对。哦，来，哦，这包太白粉。嘿，叫太白粉。我来两年补补诶，政论节目再搞美食节目，赶快。来，所以爱来拉拉的嘛吼。嘿，对，来。来个搅搅诶。给新葱了。我的新好男人，我的厝拢有住，我无爱住。哦，真真诶，好啊。啊，这胶胶诶，啊多一点好。啊，你不是讲要用面团？啊，面团对对。多一点，这个就是。这个是面团，对，这样子也可以。这太白粉呢？嘿，其实像我们在炸年糕也会用这样子。哦，啊，刷得来。好啊，你就放一小坨下去，多一点哈。哦。放一点点下去。是。我会比比表表啊，我不。你看，它现在沉到锅底，安尼是八五度，这样已经150度。安尼，面条开始有几种，因为面团浮上来了，160。我们看到摄影镜头，就是这个东西。哎呀，有的已经浮上来了，而且温度增高了。嗯哼，好。那如果它再热一点，就咧哈。安尼都会钱啊嘛吼。嘿，这没经验值啊吧？这比比表表绝对有搞啊嘛吼。也袂，也袂。嗯，阿弟的经验值是安那讲，人有面团，阿弟有啥？一般我们都会用手去感受。你看，我们现在它半漂浮嘛，好，啊，等一下再热一点，它就开始，你看根本不会往下漂，就直接在上面，它就开始炸了。啊，那因为阿伯啦吼，所以咱先来介绍讲吼，到底什么样的油可以来油炸啊，什么样的油不可以来油炸？我们也来看一看这一张手板了哈。我们介绍一下，大概是油饼的部分，像咱点点的家庭住户点点的用的这低油啦哈，或者是椰子油，或者是棕榈油呢，这主要脂肪是饱和脂肪酸，这个呢是适合煎炒。煮炸，换句话说，那么钱吼，上好是用低油、亚基油还是棕榈油。但是另外一个缺点就是讲，这吃侪会变大颗，胆固醇会掉的，心血管疾病东西的哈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所谓的橄榄油、苦茶油、芝麻油、花生油跟芥花油，这个主要脂肪呢是单元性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可以拿来煎、炒、煮。可是呢，这种化学性质比较不稳定，不适合来油炸。可是呢，这个因为呢是比较所谓的饱和脂肪酸，然后另外还有像玉米油、黄豆油，就是咱的沙拉油，然后葵花油、葡萄籽油、健康调和油，这个主要脂肪呢是多元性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可以拿来煎炒煮，不适合高温，也不适合油炸。所以今嘛中破财我的清搞，啊，今嘛讲低油、亚基油、棕榈油比较稳定，比较适合来去炸东西，但是假若会大颗、会胆固醇，啊，其他好像比较不稳定。你们在炸的时候都是用什么油？一般都是用沙油比较多，沙拉油。一般现在市面也有耐炸油，一般呢，对吧？那个就是哦，所以这个就是回锅油，就是很不稳定。对，哦，不怪就是这样，因为它有些产生一些自由基在里面。嗯哼，哎，淑芬姐，你都用什么油来煎的？我平常其实会用那个健康调和油。健康调和油，对，它有一些卖的，他会跟你说这个适合油炸，我会买那一种。是是，秘书长，我请教你啊，哈，你不画他给你看清楚。那我想请教，一般家庭哈，他如果有需要，囡啊哦，还是囡啊哦，活动量较大，所以伊要食一个煎，到底家庭主妇是要买什么油来煎，给囡仔食较健康？最好用来炸的油哈，以健康的角度来看的话，我们会认为是橄榄油。因为橄榄油的发烟点大概是在190左右，是。那我们不希望说大家炸的这个温度太高温哈，嗯哼。那在190以下，就会是一个比较安全的这个温度。然后它本身也不会像是猪油啊、椰子油、棕榈油一样哈，是。它是属于饱和脂肪酸的，是。哦，这样的话对健康会是比较好的。是是是是，哎，钟博士，会使啦吼。无你若搁等落去，等个八点嘛，嘛免煮。哦，先甲煮看卖啦。哦，拜托，来，这个应该可以的。这个应该可以，无咱先煮起来。我们同样的东西，同样东西一起放，好，一起放。然后对，炸起来颜色，我们来比看看。好，来，你讲要煮啥？鸡块，勺子要，勺子来。
不是不是，这个有一个有洞的，有洞的来。好，然后弄船。好，谢谢。来来来来，所以那我们用这个。